可行性原品的提示，注意观赏。顶一集咱讲到，玉林一处圣愿王，一经一念令圣心，求圣菩提心开悟，获圣功德过于彼。啊，那么这个六是加六，不是专指某一个人。假设有一个人有善因，无善因，你这一生有未到这部经典。这个世界上这么多人，贵人在一生当中会当遇到普贤行愿品，会当有机会读过普贤行愿品。你若到世界各地方去调查，你才知影无多。咱会当遇到，会当读到，这真幸运。这个书圣的十大愿王，你读了以后，听了以后，一经一念，你听了以后会相信，听了不相信也无用处，也未使讲完全拢无用处。啊，咱也是啊，有这个经济正在第八世，虽然经济正路阿无新业。亦不能忠诚，言无足。伊若生信心，这就好了。这个信心也像《金刚经》讲的清净的信心。什么叫清净信心？一丝毫怀疑都无，完全相信。信了以后，依教奉行，普贤菩萨教咱安怎做法，咱拢拢照做。求圣菩提心开悟，一心一意求最殊胜的代价。菩提是降恶，圣是殊胜，也就是讲求圆满代价。这意念，就亲像一个人嘴大，真想要啉水同款。这款的一个心情，开悟殊胜圆满的觉性。这一句话，若要用白话来讲。就是咱一生当中，爱以求圆满大吉，为咱这人生第一个目标、第一个愿望。其余我拢拢可以唔免，我要达到这个愿望。你只要发起块的心啊，你所获得的功德啊，这个殊胜功德超过了普贤菩萨。这个必是普贤菩萨。就是说明普贤菩萨修行无量无边劫，这款殊胜的成就，这款殊胜的功德，如果有一个人听到这一部经典，就能发起这款殊胜的一个愿心，功德超过普贤菩萨。这个话敢会过分一点啊？是不是释迦牟尼佛当年讲这部经来鼓励咱的话？较过分夸大了，注意爱记，佛在金刚经上讲得真好。如来是真语者，实语者，不妄语者，不妄语者。佛会讲假话吗？佛会夸大吗？啊，未。佛所讲的完全是事实真相。这个理太深了，事太不可思议了。使咱凡夫唔敢相信，不但凡夫唔敢相信，阿罗汉、辟支佛啊，要一部分劝告菩萨，听了也唔敢相信，这叫难信之法。《弥陀经》《无量寿经》是难信之法。普贤菩萨到末后十大愿王道归极乐，也是难信之法。难信灵信，这个功德不可思议。咱今日信也无，咱敢有信？无信，咱会知影你无信啊！从面相、从表情、从行为上啊，看未出你有信的这模样啊！真正信。一定表现在咱的面相、
行为，这就是真实。所以这个信佛真难，太难了。咱读书上经下空上林，过去在大中连下求学，出家之后一时出家两年了后才去受戒，受了戒之后到大中去拜老师啊，这老师指导的恩德恩惠未使忘记的啊，人不能忘本啊。那么伊去拜老师，老师甲伊见面第一句话就讲：“你爱信佛啊。”那么导师伊一听，听呆去了啊！我学佛这么多年了，讲经也讲了两年了，也出家受了几足戒了，难道还无信佛吗？老师那叫我信佛。那么以后呢，李老师结果个解释啊，大概呢，加讲了半小时啊，说明这个信佛真难啊。啊，一指出有偌济出家人唔信佛，那么这就是提醒咱读书呢，唔好把这个信佛两字挂在口头上，以为是遐尼容易，无容易。什么叫信佛？佛的教训拢做到了，叫信佛。你无做到，阳奉阴违，这本来当叫信佛啊，这不是信佛啊。那么不是指外面的人啊，想想咱家己可能就是家己啊。讲实在话呢，家己无信佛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啊。咱家己无信佛最普遍的啊，亲像做杂物课啊，做杂物课，敢是真正信佛啊？课本再去念一遍，念无佛听，念完都袂记啊。啊，无当作一回事。那么阿弥本来成佛啊，你讲哪有这种道理？无道理，所以诸位真冷静想想。那么，咱导师在讲习中跟咱讲的拢是真话，句句是真话，啊，无讲假话。啊，逐天念经也是无信佛。普贤菩萨里面都讲了。即想远离恶地识，应离一切诸恶道，这就是信佛的标准。咱敢有去做恶地识、恶的人、恶的事、恶的环境，咱来撇开，爱远离，不能接近，惊家己心地受污染。后面应离一切诸恶道，那是内在，不是外面。起心动念，拢爱慎重去检点。我这一念是善，也是恶。所有一切恶念，拢熄灭了，自然就袂对恶道了。恶道的根源无了。啊，这款的人才叫信佛，这才是真正的佛弟子。佛在经上苦口婆心的教训，释迦牟尼佛出现在世间。实现成道之后，为一切众生讲经说法，49年无停过，啊，逐天拢在说，苦口婆心教来，啊，咱听了呢，啊，敢那即时听，迄时出哩，啊，听了不能照做，这就是不行。咱对无上菩提有一个确用之心，
啊，就讲咱也无发迄个心啦，啊，要求菩提这个心嘛，敢那亲像真喙大，真想要啉水，迄款的心情，那、啊、来求这个菩提心，啊，咱也无这个心，咱必须要有迄款的信心，学成功德，才当超过彼。无迄个信心，像咱现在这个落水道心无用处，咱的功德有是有啦。心未薄，决定比未到菩萨，这个拢会知影。修行人实实在在爱清净善地性，远离恶地性。这个远离是敬礼万事，我对伊尊敬啊，我不爱去学伊啊，不爱跟伊学。清净善地性，我要学伊，伊是我的典型，伊是我的榜样。爱认真向伊学习，啊，爱存好心，讲好话，做好事。迄、那个好的标准是啥物？利益众生，帮助众生，爱真实的利益，爱永远的利益，毋是眼前的利益。眼前利益少，永恒的利益、长远的利益是啥物？帮助伊开智慧，伊智慧开了，即、這个利益。是真实的，这个智慧，这个利益是永久的。帮助一切众生开智慧，帮助一切众生修清净心。安尼，咱修学，才会当亲像一个普贤菩萨。啊，菩萨在此地甲咱讲，这个人会当安尼修行，不但得智慧，同款也得到福报。福报跟智慧同时都得到。福报是说什么？咱一般说富贵、健康、长寿，你一定可以得到。智慧是你心清净，心清净生智慧，心清净就健康，身心健康长寿。福报是因为你好善好施，肯帮助别人，所以你的富贵、福报拢拢现前。这种修行就跟普贤菩萨接近了，都一点啊像普贤菩萨，跟普贤菩萨看齐了。这是学习，菩萨也真感叹，甲人讲，这也事实，讲往事。有无智慧力，所做极恶，我无间。啊，咱自己冷静想想，家己确实如此。过去无智慧，无耻，做了真侪罪业，甚至于无耻到可怜，善恶都分不清楚。别人做恶，以为伊做了真侪善事；别人做善，无看出来，唔知影迄是善事。这是什么？家己无耻，因为家己无耻，家己的思想见解、言语造作，不知不觉也做了真侪真侪恶事，做了真严重恶事，做了无间地狱的罪业，自己都唔知影，将来对无间地狱自己不服，也要找阎罗王理论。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呢？无耻、是非、善恶不能辨别啊！这个现象啊，太普遍了。你若要问如何会当辨别是非善恶，有一个方法：读诵大乘。普贤菩萨在此地讲：“上处普贤大愿王”，这就教你方法。你念普贤行愿品，然后。你从经典里面所讲的这个教诲，啊，跟咱自己的思想、见解、行为，小对一下，我是不是安尼做？或者看别人、别个修行人，伊是安怎做法？啊，同款也无同款。假如拢会当依照佛经里面所讲的教诲去做，迄就对了，这就无错了。
如果佛甲咱讲的这教训无做到，迄就错了，都做罪业了。佛甲咱讲孝养父母，咱敢有尽到？敢有做到？做到偌济？孝从心底内面做起，心底内面第一个功夫，父母甲我无界限，父母甲我是一体，我对父母的爱护关心。就亲像照顾家己身体，完全同款。啊，如果你看到伊老了，啊，有当时啊啰嗦讨厌，不好了，啊，一动这个念头就不好了，这就做罪业了。何况好这个意思，就好这一字，就是全部的佛法。好这一字，整部大藏经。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一切法，就是解说这一理。这理就是宇宙人生的真相。啊，所以咱导师常常在讲释当中讲这个好，这理就是佛法大宗持法门，无量无边法门的总纲领。方师师长，老师教给你的教诲。你敢有听话？敢有照做？无照做，哦，阳奉阴违，这就是不敬。这哪里是奉师师长？所以叫你读上大乘，读了之后爱照做。果然会当照做，你过去所有一切罪业拢消除了。改过自新，这是真忏悔，真正的忏悔。先知识的先言先行，咱来记在心内啊，咱来学习，爱甲做到，爱甲变成自己的。同款一个道理，我如果一旦甲《无量寿经》内面所讲的字字句句拢做到啊，那么你想看卖一下，你是不是无量寿佛啊？是啊，不是？当然是无量寿佛，你就成佛了。行的不是别的佛，无量寿佛啊！因为无量寿经佛的这些经教，你拢做到了。普贤行愿品就是这一关啊，这是点点啊。你若把这内面字字句句做到了啊，那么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普贤菩萨？当然，你是普贤菩萨。普贤菩萨甲无量寿佛是不是一个人？啊，我无量寿经拢做到了，普贤行愿品也做到了。啊，你问我，这个无量寿佛甲普贤菩萨是不是一个人？一个人，不是两个人。啊，佛可以化菩萨心，菩萨也可以示现佛心，是一，不是二，这叫合佛。这叫孝亲尊师。学佛不是每天在佛菩萨面前啊，这个拍木鱼念一本经和佛菩萨听听的啊，都只讲了，嘿，不是真正学佛，不是信佛啊。咱导师啊，伊讲的比较歹听啦啊，讲迄是叫做骗佛。所以，咱从今以后啊，千万唔好做这个代志啊！做这代志呢，就是做叫恶我无干啊。那么，咱爱精进、精修、诸佛护念，一切良天护法、鬼神都保佑你。你无必要求伊，伊保佑你。伊护持你，你毋是真修真学啊！你每天拜遐护法神，护法神也未来，为什么未来？伊未受贿赂啊！所以你迄个心无好，去巴结护法神啊，送礼物给伊，那么连这护法神都贪污了啊！收受你的礼物，接受你的贿赂，这还得了吗？啊，护法神绝对袂去做这个代志，啊，是你家己错误了。啊，如果你做歹事，啊，
妖人来护持你，迄毋是护法神，是妖魔鬼怪魔枪护法神。啊，这个爱怎样？啊，迄毋是正确的。那么讲到读经，啊，这个爱真心教主，有的同修听到，啊，一归去经都拢不爱读啊。那么这呢，咱爱分阶段来讲，啊，一般初学还无深入，啊，先爱囥伊读经，啊，比如咱导师常常囥咱同修啊，这个无量寿经呢，一开始呢先念3000遍，啊，那么念3000遍有什么作用呢？念3000遍呢，都是先会记的。从这经文啊，例句啊，爱记好掉，那方便呢，在日常生活当中提起观照的功夫啊。观照就是讲，咱在日常生活当中啦，遇到真侪人，遇到真侪代志啊，每一工拢无同款。那来自的经典和对咱的指导，啊，和教咱讲安怎做人，安怎对待人，安怎讲话，安怎做代志，啊，安怎接物，来记的啊，那么咱对当提起关照的功夫，啊，安尼呢，咱教法多在日常生活当中依教奉行。啊，如果未记的呢，是要安怎做？啊，咱就糊里糊涂啦，常常嘛做唔到代志。那么这是一个用意啊，对读个书啊方便啊，在日常生活当中提起一个观照功夫。那么佮另外一个作用呢，这个读经是修定啊。过去咱读书在讲习当中啊。也时常讲起，读经是戒定慧三合一处完成，啊，就是讲一处圆满啊，修戒定慧三合。所以读经的条件、的要求，啊，不管你读多一部经，读经的时阵、上经的时阵。袂使一面上经，一面读经，一面去想经的意思。啊，想讲哦，这句是在讲啥？啊，迄句一个什么意思？啊，你一面读，一面想，一面去想迄个意思，这就打妄想。啊，这个打妄想呢，那么就破坏你戒定慧三合的圆修。啊，那么读经。甲念咒、甲念佛同款的意思，啊，就是要求呢，不打妄想。啊，念经、念咒、念佛，主要就是要以这个来代替咱的妄念。啊，那么想别项，我白想啊，不如呢，来上经、来念佛。啊，那么念经的时阵，爱安怎念才正确？这是戒定慧三合一处完成。上经念经的时阵，啊，为这个经题啊，如是我们一直到最后信受奉行。啊，那么念的时阵呢，你袂使念丢去，啊，袂使念到高去，啊，袂使念颠倒去。就是讲经文每一字每一句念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啊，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这个当中呢不起妄念啊。你只要念清楚、念明白啊，卖去一面念一面想伊的意思，安尼呢，这就是修戒定慧三合。
如果呢，你那一旦安尼念自性恭敬，安尼念嘛，念久会开悟。啊，悟啥呢？悟离空理，离空法空。啊，悟入佛的真实义。啊，悟入这个经的教理。那么你那在讲经啊，研究经典，那么那是了解这部经一部分的经义啊，教义啊，教义是一部分这个范围啊，针对什么代志来讲啊？那么教义呢，伊是通经国的佛法。啊，为什么讲一经通一切经通呢？就是讲你任何都是部经，拢通一切经，一来通呢，理是一个，啊，那个教理呢是一个，教理是相通的，教义是局部的，啊，教义比如讲讲多一部经，啊，那么伊多一部经呢，伊针对伊的对象，啊，伊的时代啊，针对。多一方面来讲，针对多一挂人，什么代志啊？讲什么代志啊？那么那就有一个范围了啊。那么那就是教义，教义是局部的啊。但是每一部经呢，伊教义当中有一个教理，迄、那个理就是咱的真如本性，通一切经啊。所以咱上经念经的时阵呢，不打妄想呢，才会当啊，悟入这个理。我这个理空理啊，你就通一切经。所以咱上经念经呢，有两方面的作用。那么看你是多一方面，嘛，一方面就是讲啊，继续学，在咱日常生活当中，佛对咱的指导，安那做人做事，安那讲话啊，这一方面。一方面呢，就是戒定慧三学一次完成。那么实际上呢，你若修戒定慧三学一次完成啊，你若真正悟得啊，迄教义自然就通达了。啊，教理通，教义自然就通，所有一切经教拢通，这是最高的这个修学方法。如果你未当通教理呢，那么只好呢通一部分，一部经在讲啥，教义。通局部啊，这也当得到受用，但是这个受用呢，都不完满啦，是一部分啊，这点嘛，咱爱知影啊，所以呢，咱听经、讲经，咱也当原谅。那么读诵大乘啊之后，爱明了伊的意思，就是讲明了意思之后，努力去做。我一句话讲呢，我今日去啊，学无量寿佛啊，学得真亲像。爱像一尊无量寿佛，这就对了，这就真正叫学佛。我学普贤菩萨，就亲像普贤菩萨；我学观音菩萨啊，我也亲像观音菩萨，这才用的啊，袂使讲干那学啊无亲像，这就不是真正叫学佛了啊，这是一个标准的啊，让咱修学一个标准啊。接下来下面一首啊，作成种类及用色，上好智慧含万物。无论咱在这个社会上是什么款的身份，是什么款的地位，拢不要紧，佛法是平等的。真正到身心清净，一旦把佛的教训做到五成，你就是菩萨了，你是真正的菩萨，你是真正弥陀地主，不是魔枪的。皈依无皈依，迄、那个形式毋是真要紧。真正弥陀地主，纵然无形式的皈依，阿弥陀佛承认你是伊的学生，你依照经典修行。你不能依照经典修行，请什么高僧大德来甲你皈依，你拢是挂名的佛地主，有名无实啊，毋是真佛地主，毋是真的，当然都罪过。啊，所以爱真正发心做一个真正佛弟子，
啊，这拢值得咱认真去思考。一个真正佛弟子依教奉行，必然是上好智慧含圆满，上随心转，心清净，相貌就清净；心慈悲，相貌就慈悲；心快乐，相貌就快乐。上随心转啊，这个相貌就圆满了。为什么你心亲像佛，亲像菩萨？佛菩萨的相貌是最圆满的啊，所以你敢有修，你是不是真修？无必要讲讲啊，人一看就知咯。看你的相貌，就知影你修学程度如何，唔免问。一个真正学佛的人，诸魔外道不能摧啊，一切妖魔鬼怪，一切外道无法度给你为难，也无法度障碍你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有诸佛护念，有两天护法现行。修好，你遇不到这妖魔鬼怪。堪为三界所应供，你资格接受三界供养。这个三界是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。欲界是讲人，这是大众。欲界顶面要有六层天，天神拢来供养你，拢礼敬你。啊，所以这个。天人啊，尊敬真正佛弟子啊，一般咱民间拜拜啦，拜这个玉皇大帝啊，玉皇大帝在佛经上讲啊，就是多利天主啊，咱中国人啊称玉皇大帝。那么咱也是真正皈依三宝啊，真的皈依，不是讲假啦，真皈依啊，这个。干嘛去拜天公？啊，实际上呢，你那是真正三宝地主呢，天公会来拜你啊，伊会尊敬你啊。啊，你去拜伊受动未起啊？啊，为什么伊不敢动呢？你是菩萨，伊也是凡夫，你心清净，伊心也无清净，你智慧圆满，伊智慧也无圆满，伊爱拜你做老师，爱跟你学习。啊，那有讲老师去拜学生的道理啊？如果你那是假佛弟子，不是真正皈依三宝，假皈依，当然啦、啊，这天地鬼神呢，就看得无起了啊！你去拜伊呢，啊，伊连插你嘛，白插你，为什么？那不是真的嘛？啊，所以人懂初心，心懂初理。咱看到一个人来接近来，咱也会分析这个人是好人啊、歹人啊。伊来这拜我，伊是什么用心？伊是真正来拜，还是有目的的？还是有什么企图？啊，你也会安尼想啊。凡事拢有一个道理啊，你把这个道理摸清楚、明白了啊，你就知影这是正大光明的天神，无受贿赂。也未受欺骗啊！然后这几首啊，五十九首是自己得到圆满成就之后啊，实现了自己的宏愿啊。咱今日初学过的时候，咱也发愿了，发的众生无边誓愿多，咱发的这个愿，虽然发这个愿，咱今日无能力度众生。这是情有可原，无能力愿有啊无，愿有愿是真的，不是假。你在西方极乐世界修到究竟圆满了，这个时候你能力有了，你烦恼断尽了，法门学圆满了，佛力成了，那安尼你就会兑现了。啊，你以前讲要度一切众生。啊！现在赶紧去度啊！真正有法度帮助众生了。哎呀，这一关注重在这个所在啊，一定爱在十方世界实现成佛，讲经说法，普度众生啊！这个长期啊，这个长的吉祥到家呢，普贤菩萨前面加人，后面
甲咱做模范，后面拢是讲伊家己，劝咱效法普贤菩萨，跟伊学习，这个真正是慈悲到了极处，比父母爱护照顾儿女的心啊较恳切，也较周到，啊，咱们爱袂感动。末后三句偈啊，三首偈是劝咱，这是总结。啊，劝咱爱发心受持，爱发心学习。六人依处普贤愿，徒相受持及演说，果报为佛令正知，不定学成菩提道。这个果报实在是太大了，是真的也是假的，完全真实。六人依处普贤愿。我顾着了，我对于这个普贤菩萨十大愿王，我读了，我也受持了，我也在这搭给大家演说了，我的果报为佛令彼，除佛之外，菩萨都不知啊。那么大家相信也不相信啊？不但你不相信。我也不相信，为什么不相信？啊，是因为徒相受持演说，但做得无圆满，做得不如法，问题啊在这搭。安怎讲无圆满不如法？我心无清净，心无亲像普贤菩萨，心也无亲像阿弥陀佛，也是一个凡夫心。凡夫徒相，凡夫受持，凡夫演说。果报凡夫知影，唔免问佛，凡夫就知影。啊，即搭诸位爱者，爱以菩萨心，爱以佛心，爱以真诚清净恭敬心来徒相。徒相的时候，就亲像佛菩萨在面前，啊，咱在佛菩萨面前接受教诲讲法，啊，这是定义。那么有一次呢，啊，这是过去啊，真侪年啊，啊，咱读书在温哥华，啊，就是加拿大呢，这个温哥华遇到长老居士，这长老居士呢，书法写得真好，啊，无量寿经呢，伊写一字呢，说一个手，恭敬，啊，这个心咱一般人无，啊，咱敢有做到，啊，要人提佛经到面前顶看。啊，那么有人问咱读书这个问题啦，讲伊到面前顶看这個经会使袂使？啊，读书甲回答啊，伊讲我只好讲会使，啊，袂使讲不可以，啊，讲不可以呢，伊经就拢歹念了，啊，讲可以，虽然无恭敬，迄、那个经文总是印到伊阿难耶识去了，啊，互伊做这个经济。一能不能得到利益，在现前不能得利益，为什么无恭敬心？一分恭敬得一分利益，十分恭敬得十分的利益。咱接触的众生真多，讲话爱原谅，一个目标就是希望伊得利益。啊，有看总是比无看较好。啊，所以咱导师就讲啦。伊那甲讲啊，这无恭敬袂使，啊，伊就规气拢歹看，伊就无看了，啊，伊无看，就永远得袂着利益，啊，所以马虎一点嘛，无恭敬也可以看，啊，到面层顶也可以看，啊，你伊阿人亚少呢，这个经济静落去，啊，等到伊多一天呢，降我恭敬心升起来，迄阵伊就真正得利益。啊！但是眼前呢，伊无恭敬来读诵呢，政治的经济的利益，现前呢得袂到经典内面讲的这功德利益。所以对初学的人也袂使限制真言啊，较松一点，可以当入门。那么入门修行到相当一程度，渐渐有相信，真正理解了，那么这只开始较严格，安尼就对，安尼迄阵伊会接受，伊会欢喜。
啊，感觉讲诶，咱这个做法是对，啊，所以初行呢，未使伤严，啊，伤严呢，伊都甲惊走去啊，啊，伊未过再来啊。那么这是接引众生的一个方便，啊，这就是讲菩萨生意欲高堪，欲是欲望，啊，众生呢拢有欲望，啊，你有欲望呢，先用这个欲望来甲你高引。啊，你就欢喜这个成这个方法手段来接引。啊，入门了后呢，慢慢啊修炼入菩提。啊，那么然后呢，才好好来教导你来调解。啊，所以接引迄个手段可以千变万化，甲你引到佛门来。啊，以后啊，慢慢再来教导你，这是佛菩萨的慈悲。所以佛教菩萨接引众生有四个原则，叫数量法。就是四种方法。第一种方法布施，布施是什么？小恩小惠，跟你结缘。啊，这个人对我真好，你劝伊来听经，伊无好意思无来。为什么？你平常对伊太好了，这是有恩惠。啊，用小恩小惠来引导伊。第二是爱语，啊，伊欢喜听的话，多讲一点啊。啊，伊无介意听的，咱卖讲，这是爱语。第三利行。啊！伊希望得到利益，你会当帮助伊。啊，这个人袂歹，对我有帮助。第四呢，迄个更加厉害，动手。啊，伊爱拍麻将，啊，你就斗甲伊斗阵。啊，伊爱唱歌跳舞，你陪伊唱歌跳舞。爱啉酒，陪伊啉酒。啊，什么都可以。啊，而且做的时候，菩萨有智慧，第一。啊，拍麻将拢会赢。啊，你哪会赢？我都有智慧啊。那么地位安怎来呢？念阿弥陀佛来啊！那么这就个接引啊，跳舞唱歌也第一好，第一高明。你奈这么好呢？我念阿弥陀佛，这这么好啊！那么这就是用这个欲来接引啊，这个众生。四种手段接引众生，这是菩萨方便法，但是一定要有高度的智慧、真实的定力。绝对未被外境所动摇啊！那无的话呢？啊，这是和接众生的接引过去，不是去接引众生啦。啊，所以这要有高度的智慧，善他方便啊。那么，真正得清净心、真正得清净的菩萨。伊就可以用动数念这个方法啊，那么这个方法呢，咱也是爱知影。那么咱家己会当做到什么程度，家己准则啊。知影咱平常学过的人如何接待大众，特别是无学过佛，咱甲伊相处处得非常好，慢慢接引，这是大慈大悲，这是可以真实的利益，帮助众生学佛，帮助众生破迷开悟。是咱第一层事业，所以在家内面啊，爱帮助一家人啊，这个家庭内面一家人啊，数量法拢可以用啊。对外面的人用两个，后头两个不可以用啊。但是你对你厝内底人啊，拢可以用多。你这家内面的人，现在学会的同学有真侪人甲咱读书讲。家内的人无合群有障碍，因为合群啊，每个一家人拢未爽快。你这个合群合对吗？合错了。佛不是叫你孝养父母吗？不是明明白白叫你友爱兄弟吗？那每个一家不和，这叫大错特错。你甲佛的教训未记得干干净净，这就是平常讲背书叛道。你做错了啊，你应该回头，好好去反省。好好去检点，家己错在哪里？然后你才会当度你一家人，你一家得度了啊！你的厝边隔壁拢得度，为什么？你一家就是这一条街，这个巷啊内面的模范家庭啊，每一个家庭呢，拢会向你学习。为什么恁这个家庭这么和睦啊？恁这个囡仔这么乖，为什么这么阳光？叫礼貌啊！这几条个爱人啊，拢爱向你学习
安尼你学佛就成功了。所以咱今日讲学佛，讲实在话，唔是伫学佛，是伫迫害佛法。啊，摆出的形象呢，拢予人看到摇头。啊，使人感觉讲这个佛袂使学，学佛就变成这个模样。你予人的观念，就是家己做极恶我无间的事实，家己做了这个业也唔知。啊，也以为我学佛，因无学佛。啊，你看。做汉尼当的罪唔知影，你讲可怜无可怜，所以爱发真正的决心，真正觉悟觉醒过来，认真去读诵，认真去学习。这个修持就是学习，有真侪人甲修持两字看错了。什么叫修持？每天念一遍叫修持，唔是啊，修也无，持也无，修是接受这个教诲，持是保持。啊、我在日常生活当中时时保持爱做到，是这个意思。你唔能把经典的教训做到，而且爱保持永久拢做到，啊，这才叫做修持。然后你演说都无同款咯，啊，你袂把经讲错，袂把意思讲唔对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有家己实行的心得，有实行的体验。你向大家提出报告，你才会引起大众心声的共鸣，才会当感动人心。家己做未到无用处，讲出来呢未动人。所以讲经有时候听起来真欢喜，讲得无错，天花乱坠。出去之后都未记，都无了。这讲了无效果，迄真正有效果，听了之后两三个月。也有味啊！那么这个讲演跟普通讲演都无同款咯。普通讲演只有演说啊，这个讲演有精神灌在里面啊，这个果报不可思议，那就是菩萨讲的。唯有诸佛才会知影，其他的人啊唔知，果报当然殊胜。佛后两首啊，六人上处普贤愿，五说消昏之善根，一念一切世界缘，成就众生清净愿。前面话讲得非常严格，那么迄对已经修行的人来讲，啊，这一首偈就较宽松咯，是对咱初学的人讲，无限制遐尼严，啊，限制遐尼严，咱都唔敢来学咯。啊，这就宽松之了，这是接引。假如有一个人啊，是指一般人，他普贤行愿品，我说消昏之善根，我是普贤菩萨自称啊。普贤菩萨讲，有消昏的善根就会欢喜，有到这个经典，听到这个经典，伊就欢喜心，证明伊有善根。伊无善根，纵然接触到这个法门，未生欢喜心啊。这一点善根。唔好轻视啊！普贤菩萨讲小善根，在咱人天来讲，这是了不起的大善根。伊为什么讲小善根？因为比伊较小啊，甲六道众生来比，这是大善根啊，这都未小咯。一念一切世界缘，就一念爱相应，一念相应一念佛，念念相应念念佛，伊的成就。是成就众生清净愿，换一句话讲，如果不能令众生身心清净，这未用啊，这无算数，这是一个标准。末了总回向，我处普贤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定力助众生，速往无量广佛刹。速是快速啊，咱愈紧愈好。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定力诸众生是指六道众生。普贤菩萨愿六道所有一切众生赶紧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普贤菩萨所修之大行，念念拢是安尼为咱回向。这个吉祥讲到这圆满了啊，后面长行啊都唔免讲了。啊、那么咱这个经啊，讲到此地呢，都一个
阶段圆满。那么，咱这一处啊，这个虽然呐，讲时间无真长啊，咱从普贤行愿啊，做一个大概报告啊，经文给咱真多真多宝贵的启示，希望咱会当常常一记，会当如实修行，一心清廉无量寿佛啊，安尼则未辜负普贤菩萨对咱的期望。因为普贤菩萨在此地讲了，以一切修行的幸福，拢为咱回向。啊，这是我在此地希望每一位同修共同来勉励。啊，将来有因缘啊，咱就个继续啊，作为报告。多谢各位，阿弥陀佛。